诗篇38篇，大笔纪念的诗。上主啊，求你毋通受气责备我，毋通发大受气责罚我。你的箭射入我的身躯，你的手重重刺我。你的受气，互我的身躯无一位健全；我的罪过，互我的骨头无一支好好。我的罪过塌起来，超过我的头壳，亲像重担，互我担袂起。我因为愚戆，跌到上烂骨臭。我互罪缀甲要劈落去，规日行来行去，害害惨。我腰亲像火咧倒，我的身躯无甲一位健全。我受跌伤，规身躯麻痹。我的心苦痛，大声哀惨。主啊，我的心愿你拢知，我的吐气嘛无对你暗藏。我的心噗噗请，气力衰离，连我的目睭都拢无神。我的朋友同伴，因为我的歹镜头拢闪开，我的亲人嘛徛远远。笑想我性命人设落梦，要害我的人讲恶毒的话，规日在设计诡谲的阴谋。我亲像臭耳人，袂听见；亲像野狗，袂讲话。我亲像无听见的人，有喙嘛袂当答辩。上主啊，我仰望你，主我的上帝啊，你要应答我。我捌讲，求你毋通互因对我夸口；我的骹踏脱的时，毋通互因对我夸耀。因为我险险啊跋倒，我的苦痛不时颠簸我。我要认我的罪恶，为着我的罪忧闷。我的对敌强搁勇，无缘无故怨恨我的人加添真多。用歹报好的人，甲我做对头，因为我追求良善。上主啊，毋通放杀我；我的上帝啊，毋通离开我远远。主，我的救主啊，紧来救我！